看，熊猫快要来了！站好了，站好过来了。过来，这样看着我。得给人家拍个照，然后再走。对了，看，熊猫爱吃竹叶，它居然到处都是竹叶。对呀，我们还这个熊好小，还不是大熊。熊猫，熊猫比猴子还要可爱。能拍出来，能拍。熊啊，这一起，对不对？看，你坐后边，你说到里头。哎，这个拍的也好，这里拍风景。我有个办法，把你跟熊猫放一块坐着，好吧？你坐，啊，他也坐，你也坐，你看，哎，你看这熊好玩啊！太远了，你靠了。就像这个地方可以养，今天人还少。你看吧，你往夜市来看一看。